的健康小知识，大家好，我是君君。天气越来越热，空调是很多人都离不开的避暑神器。但与此同时，空调病也找上门来，让人出现不适症状，尤其是头痛、鼻塞、咳嗽、嗓子干痒，身体也疲倦无力。那么，如何缓解这些不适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3个小妙方。方法1：用艾叶加入洗澡水中。空调病其实还是受凉所导致的，艾叶有驱风散寒的功效。把艾叶放入1大盆水中煮沸，稍微凉一些后，倒入已经放好热水的浴缸中，躺进去泡一泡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吹空调带来的不适感。家中如果没有浴缸的朋友，可以用煮好的艾叶水浸泡毛巾，趁热捂在被空调吹得难受的部位，同样有效。方法2：喝姜汤。把生姜切成丝或者是末，放入水中煮沸，趁热喝下去，能够让身体发汗，排出体内的寒气，缓解鼻子不通气、风寒感冒、胃痛等症状。方法3：泡脚。人的脚上有很多的穴位，经常用热水泡脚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强身健体。如果在热水中放入生姜片或者是适量的盐，效果更佳，帮助身体祛湿驱寒，消除疲惫感。好了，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有问题，欢迎私信或评论。